大家好，这里是花下术语，感谢大家关注。今天为大家推荐的游戏是《伊格利亚战记》The Heroic Legend of Egarnia。伊格利亚是一个剑与魔法的幻想世界，人类、精灵、兽人、亡灵、矮人在这片大陆上建立了丰富多彩的国度。战场上除了钢铁与鲜血的碰撞，还有魔法与神迹的交织，让所有玩家在这个奇幻的世界中拥有不一样的体验。喜欢这款游戏的朋友，快来花下术语下载体验吧。